我还给你买了2个那个风油精，擦身上的。谢谢我们康康哥，干一个，谢哥，感谢哥，谢哥啊。哎，对，错了就不退了啊。谢谢我们康哥，感谢康哥，谢谢我们康哥。老杨送了个啥？老杨送了个嘉年华啊。我觉得有句话说得好，叫将错就错，还不如再来一个啊。哎，对，好事成双。哦，好事成双。这是在车上我们吃完包面吃就走了啊，吃完包面吃了就出发了，朋友们。哎，我有时候历史路的说的，到那个这种景就说不到了。耶，谢谢农民工哥，感谢我们农民工大哥，谢哥，感谢我们大哥，谢谢哥，感谢哥，谢哥。杨总再来一个。要点你就是说多会点，多搞点业务啊，多搞点业务，多挣点钱，是吧？哎，好了，影响我们的形象。这是我的每天吃，每天10个小时。要我再看圆圆。记得拿衣裳。都拿，小区都可以。啊，都等了。都可以。好，我这边要完。多点嘛，多点。洗个菜的。还是换洗啊那些。吃完包面。来包面。你们可以按照包面还可以包。5个块，拿个多些。哎呀，有给多的嘛，他人热我都受不了。哇，好香啊，这个好香啊。哎，你快这个会儿给我呀。你看命都没打我哟。你看进了。包面我给他包面。那包面好吃。好的嘛。哎，我来去买一大袋。你们后头里有贴面条的不？面条啊，我们都是面条的。你那面条块说老百姓吃面，我你们要。2两都是2两，那个泡面泡椒肉。我给包面。是2碗。哎，你在西里面宽面。我不要海椒哈。 OK 不？不会，那给我那个就我知道。付出给天，我要付出给天。2个西面，不要1个宽面，2个宽面1个西面，4个包面。你有在挖地是好不好？好，产品好不？宽面是干料。他不知道了，他2个宽面1个西面。啊，现在手里到入是我的了。西的是水民出的。干米了都是。有时候20多时候。有时候也根本都不会。手机放过来是。这落下有。感谢我5亿美元。昨天他开钱。感谢5亿美元。知道地方上。这人家给上那杆儿，他的后面带起来嘛。哦。去爬个啥子？他刚看人。我如果没开过，我不去啊，我要没后头要开船哈。来了，快点黄豆那个咸菜。哎，那可以。豆干啦，豆干吃呗。豆干。好，那种考虑了就是毛是吧？两个条件不？跟我们动的都是。哎，我做包面哈。哎，还有煮几碗包面？还有3碗、4碗、4碗，2个呀。盐，我知道。2块是包面，4个包面，还有4碗包面，6个还有。哎，6个包面了。我们那外头有4个。哎，6个包面。根本好吃。日泡那个放中点，为啥给它放煮3两？日泡那个都放2倍半花椒。给日泡煮3两。都是中口味。可以，全放中点，那边那些4个都是中口味。那日泡多放花椒。我看你要照顾那肚子都。我们2个宽面，少一个盘菜哈，姐。面是一个不可以，你们要菜嘛，汤圆都可以，面是可以。我觉得空心菜超级好吃。来一个烧圆儿，来一个。我问他了，老脸。要不要鱼？要不要微波？OK。好小。他问他了，我做点泡面。完全可以干。酱椒菌哥，好生，还在菌哥。3两，他不爱吃菜哈，啊，很点菜噻。你搞片，这菜好吃，这菜，空心菜。好吃吧？好吃。
哎，好吃点就都可以。为啥我是不？我是可以买假点嘛？可以。好吃的很，好吃的很，一个说的好吃的很。一个的吧？一个的吧？他没把哈光给我的。啊，我都是一个土豆。感谢我金山的那个，感谢他。又2万了。